因为本来是放在直播上面，结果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可能还不太习惯吧，所以我就今天用拍片的方式，然后教大家怎么样更换培林。那之前我是4个培林都要换，那刚直播的时候已经换了3个，其实花费的时间也不会很久，但是就是要稍微小心一下，有一些巧劲你要知道。这个其实是我原本这4个里面这一颗其实是本来应该是最小声的，但换了之后它变成最大声，我让你们大家听一下。那为什么要换培林的原因，是因为你不换培林的话，第一个你的马达声，这个风叶在转的时候，它的声音会很大。那很大声的时候，有时候会造成你的误判，因为你不知道是你的桨有问题，还是你的马达有问题。然后再来就是它的马达的效能也会降低。那有很多种方式，你可以不用一开始就换。我一开始的话，我是点那个润滑液在这上面。点这个润滑液在这个上面，然后增加它的润滑。可是久了之后，因为你还是会摔，还是会炸，所以在你的润滑液上面其实有一些沙子啊、粉尘就会出现。那我譬如说，像这种马达的话，就是2306、2506、大概就是比较大的这个马达，你要去找一下你的型号。那培林的话，它的型号有很多种，厂家有很多种。这个是 NSK 日本 NSK 的培林。那 NSK 的培林它有分2种，第一种是684，这个就是684，然后它是立地的，立地就是双盖，但是它是属于金属盖。那这是 VV 也是双盖，但是是塑胶盖。塑胶盖跟金属盖有一个差别，就是防尘性。塑胶盖的防尘性会比金属盖的防尘性来得好，因为它比较密，价格也比较高。但是它的耐热度，这个大概可以耐到，塑胶的话大概培林中心大概可以耐到120度，那金属的话大概可以耐到160度，差距很小。那再来就是马达，你也不可能让它烧到100多度啊，因为100多度其实你也不用换培林了，你大概很多东西都要换了，因为如果可以上到100多度，所以它的状态来讲就是依照你飞行的场地或者你飞行的地方来去选择。如果你都是在可能是马路边，然后柏油路这种粉尘比较少的，你可能就可以换立地，就跟原厂的一样，那状况也会不错，蛮好用的。那如果你都是在公园、海边，那风沙会比较多的话，那就可能需要换这种 VV 的，因为 VV 我也是第一次用，所以我也还不晓得说它的状况怎么样。但你要买的话，你就是要去找一个比较好的商家，比较有信用的商家，去稍微看一下，不然的话，你可能不晓得你买的到底是正的还是仿的，因为这个有太多了，那种 NSK 的仿的有很多，然后它有 ISC 啊、NMB 啊、泰国制的、哪一国制的都有。那我们现在先来处理一下这个马达。第一个马达就是外转子，这个外面转子，外面转的就叫外转子，里面转的就叫内转子。一般内转子大部分都出现在固定翼会比较多，固定翼都是可能有一些机翼的部分，它使用的是内转子，那像这个是外转子。拆下来之后就可以顺便做清洁，因为反正你拆都拆了嘛，那也不差这几分钟，所以我们你可以用一些去渍油或者是清洁剂，就是电器用的清洁剂，把它稍微清一下。你看里面其实是很脏的，那你也可以用那种就是魔术粘土，
因为里面会有铁屑，因为这是磁铁，里面是会有铁屑的，所以你可以用那种粘性的粘土去粘连，把这些灰尘啊，然后甚至是铁屑，沙子也会有铁屑，你不要以为说我没有碰到铁屑，沙子里面多多少少都会有含铁，它有铁屑，所以它可能会粘在这上面，然后可能造成它运转上啊不顺畅。那你运转上不顺畅，你的油门控制反应的状态就会有差距。然后再来就是你拆了这个之后，你要稍微观察一下这一根到底有没有歪掉，所以很简单，你就拿上去转就知道了。你看它有没有顺畅的转，你就可以知道，就是说它的状态是好的还是坏的。如果它已经歪掉了，那你坦白讲，你可能换的不是培林，你可能换的就是外转子的盖子。那如果你说外转子的盖子哪里买？其实你跟你原厂，你不管你买的是什么马达，譬如说像是 T-Moto 啊，然后 EMAS， 他们都有单卖这个外转子的盖子。那你就要看一下你的厂商有没有在卖，这样就可以了。马达最重要的就是线圈啊，绕线多少，培林，然后再来就是外转子的磁铁的强力。如果它用好一点的磁铁，强力很强，那当然它的效果上面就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就把它拆下来，就变成是这个样子，这样子。那拆下来之后呢，我通常都会习惯用一个，因为它是平的嘛，这里你看得到，这里是平的，你怎么敲都不对，你这样敲也坏掉，这样敲也坏掉，所以你就拿一个软垫，这种软垫，然后夹在这上面，夹在这上面，然后斜斜的插进去，顶住了，这样子。那我通常都会拿硬的东西，我拿的是这种钳子，老虎钳，敲就出来了，有没有？有看到吗？这边就出来了，所以你再稍微再敲，这个就这样，它就下来了。下来之后我们就摆旁边，另外一个我们就异样画葫芦，就把它画一下，就把它画一下，然后就这样子，轻轻的，不用太大力，太大力有时候可能会伤到里面的，就是增圆度啊，或者是各方面你不知道，你知道你不知道的全部都伤到，那就不太好了，对吧？所以就各个地方换一下，然后它就下来了。下来了，马达它就空了嘛，这边看得到吗？它就空了，在这里。空完之后，我们就拿一个卫生纸。你可以沾去脂油，然后你也可以沾一些比较电子类的清洁的东西，然后去清洁它，你保持它的干燥性啊、润滑度，这是很重要的。然后清完之后，就是机壁很脏嘛，稍微清理一下。我喜欢机子干干净净的，所以我每次飞完回来，我都会稍微做一下清洁整理，也可以稍微看一下说到底哪边需要修正。那我们就拿一个这个，我把它放进去，放进去其实很简单的，就是如果你有放好的话，像这个已经有点歪掉了，所以如果你有放好的话，其实它是很容易就进去了。
进去，所以我们再大力一点。这个也是，就这样放上去。然后像这个就有没有？我不知道你们看得出来，这个其实就刚刚施力没有施力好，所以它受力不平均，所以就会重新再来一次，把它放平整，放平整它就很好下去。你没有放平整，其实这针源做太好的话，它就是会有一些公差在那边，公差在那里，其实它就会受伤。那主要就是不要去伤到气泡线，因为你气泡线如果万一一旦破皮的话，其实你就整个马达其实就再见了。说简单一点，大概就是你的效果上面也会不好。转完之后，我先锁，我先把它固定锁起来。那等一下我们听一下声音，那你就会知道差别性在哪里。我先锁。本来是想说直接开直播比较快一点，后来想想算了，直播没开好，也没研究好。既然要换，就做个记录，大概我今天是什么时候换的，然后大概可以撑多久，或者说换这个所谓 VV 的效果怎么样？在这边进去，你会发现它这个声音不太对，有没有？声音不太对，我们就要稍微注意一下，要么就是拆下来再检查一下，就是所有的检查都很重要，不是开玩笑的。锁上就好了，但它有一点点就是有一个状态没有很好，但大致上换培林就是这样子。这个以上就是换培林的一个过程，跟教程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OK， 就先这样了，拜。